全台至少十所大学采取软封校大门设置红外线体温探测仪，外人进入，有时候还会发生不同校男女朋友不能同时进校的状况。新冠肺炎为了严防校园的群聚感染，现在在台湾大学你必须要凭着学生证或者是教职员的工作证才能够进入校园。但就算有了软封校，对比国际，至少台湾还没有全面停课，这样的防疫成效跃上国际新闻通讯社版面。彭博社特别点名，全世界160国几乎通通停课，全世界剩下新加坡、澳洲、瑞典，还有美国的某几州以及台湾依旧可以正常上学。其中更特别提到，台湾的口罩实名制以及严格的居家检疫，让台湾的疫情得到相当程度的控制。无独有偶，有外国老师也在网络上po文发问。破文提到，现在全球还有哪些国家没有封锁学校，吸引不少来自各国的网友留言，包括利比亚、黎巴嫩、奈及利亚、菲律宾以及墨西哥。其中一名台籍教师回应提到，台湾目前还是开放的，之前有个学生因为确诊所以学校停课，但其他学校学生都是正常上课，更表示他真的很惊讶，原来这么多国家都已经封校。全球学生陷入失学潮，台湾防疫管控得当，就算维持软封校，但至少学生还能正常上课，更跃上国际新闻版面。记者孙怡文台北报道。